咱河南吧，我们三点电话后边问啊，我只会阿姊啊吼，没有咱大概带来一首我们黄飞老师哦，非常轰动的一首歌曲，你有看麦啊？哎、欸，对啦哦，这首歌曲真啊讲的哦，嗯，无简单，这首歌曲非常的歹唱，来。这个婆婆声是来鼓励一下，嘿，来为咱大家带来这首《对对对》，谢谢，谢谢，我第一次唱。也起来唱吧，面头别客气哦，吼，来。Yeah.
咱的，你卖看我，我都夹这样。谢谢，来。